这场比赛的第一小 GBP 了，蓝色方是重庆狼队，红色方是北京微博。先搬掉一个大司命，主要是看一下红色方这里会放什么出来。那直接是搬敖影的话，那这把就会演变成一个盾山和鲁班大师之间的局了。盾山、鲁班大师、苏烈。狼队直接搬鲁大，这时候看微博搬不搬盾山。第一局有可能会选择放，搬了苏烈，放盾山，准备拿沈梦溪打。差不多应该就是一个沈梦溪、苏让香、太乙的一个阵容了。对。狼队这个盾山出来了，也是直接接招，有艾琳可以去配的，但他们得想好，因为这把是沈梦溪在外面的，中路位置上要配个什么英雄。如果是常规拿女娲去打的话，可能会很难受，中路要被压。沈梦溪太乙，最后3楼应该补个苏让香。看狼队这边盾山和艾琳这两个，看看要不直接出。然后，蔡文姬先看一下，这个肯定是不可能。对，就看他们是先对位沈梦溪出个英雄呢，还是直接把双边全出？对，失差，山有失势，花会枯萎，爱永不失差加小乔，真的很爱给子焕拿小乔。他现在小乔是这个赛季自己用的最多的英雄了，用了11次。红叶最多情，一舞公孙离相思。没有选择真香，而是选择了公孙离，这样可以配合上吃茶去打一个对位。因为狼队的吃茶目前基本上全部都是给道仔收到的。没了敖影就拿公孙离。对。然后沈梦溪这边跟小乔打对抗也很强，接下来就看打野，打野双方的强度拼起来怎么样了。外面有个阿古朵还不错。微博先搬一个橘右京，到后面可能演变成一边拿云鹰，然后一边看看，要不好像只能拿个谭野。另外一边，阿古朵上班位了，这是狼队想要的。狼队是搬个圆坦，应该还是要继续搬谭野。微博这个阵容，你要么来个很顶的强势打野，要不然就是来个野合，再来个坦边。微博在这个赛季也有玩过白起作为一个对抗，搬了个裴金虎。那这把强势打野上面还有云鹰，看狼队要不要处理。他应该会在云鹰、夏侯中间选一个。看他前面这个班位的路数啊，都在搬谭野，那夏侯送上班位了，然后云鹰出来了。有可能会是一边云鹰一边凯。看微博4楼，这里要不要抢一个白起？这把他们出白起的话还是比较好用的。对的。外面还有个狂铁，也是一个很强势的对抗路。要在狂铁和白起当中做选择的话，越是恐惧，最终是狂铁，这个对线有优势，也能开团。而且这样阵容前期的强度很高。对，那现在就看狼队这边给青青选择，换司空阵了，换了一个司空阵。你们逃避，我征服。换司空阵的话，那狼队就白起了，也能开，然后对线也能去做一个过渡。白起这个英雄其实是比较限制公孙离输出环境的，只要白起坦度够，然后顶在正面。但凡没办法把白起血量压掉，公孙离都不敢上去打输出。拿出来了白起，这个赛季青青的白起胜率相当的恐怖啊，6战83.3%的胜率，而且其中有4次都是当局的 MVP， 是他这个赛季目前 MVP 次数拿的最多的英雄了。配到一手纳克露露，白起控到小乔接一手控，然后纳克露露再扑进来，吃差，最后进场再一个收割。这团战的画面已经完全了，对，已经非常足了，哪怕太乙这边给到一个复活捞起来，盾山再能接个大招，再往前推一下收个尸。
但这套阵容的弱点就在于它前期的发育期稍微有一些久，所以这可以给到微博打野一个环境，就看一下有没有那种能够让暖阳直接打进野区的英雄。可以选个凯，一个梦琪，一个梦琪。这把梦琪我就看看暖师傅怎么整了。这把梦琪的话，就看一下它整体的一个效果了。但是微博它是有一个进攻压力在的，包括它的阵容前期的对抗强度也确实摆在这里。这局他可能打法上偏拉扯一点。选梦琪过来也是丢泡泡配合打消耗的，必要的时候可以跟太乙衔接 combo 开团开个脆皮。但也说到，在上一次两边交手的时候，就有出现过这种放一个白起出来，然后我开始看能不能在你发育起来之前去打掉你的一些状态，然后把这个局势掌握在手中。但上一次微博打的时候没有能够成功。我记得暖阳他在这个赛季也用过一次梦琪，那一场比赛还就是我想的还挺有画面，但是还没开始进行到中期的时候，他们前期就已经炸掉了。就来看一下这一次再次掏出梦琪之后打到狼队这一套阵容的效果了。他在前期整体的一个视野能力上面，然后包括在一个线权上面的话，都是有所保证的。所以这把围绕着沈梦溪这个点前期转动的话，双边的资源可以尽可能去碰一下。而狼队的话，他们现在玩到白起是有一个很经典的发育节奏的。就他们前期基本上都是以协防为主，不会贸然的去做一些事情。当他们觉得自己装备够了，就是够一套去秒人的时候，是的，青青会上去开团。差不多就白起6到8级那个时候，然后就开始去找第一波的机会。所以前期狼队更多的还是会以协防为主。微博这个阵容消耗还挺厉害的，只要防好白起开团，然后围绕沈梦溪、梦琪这里打消耗，狼队的阵容是没续航能力的。不太能够吃得住对面的长手。来看一下微博在这一局能不能够通过这种进攻去起到理想的效果来了。而狼队这边的话，又掏出了他们这个赛季非常吃分的白起，包括小乔这样的组合在，还有道仔的吃叉。今天其实两边在第一局拿出来的这个英雄啊，都是希望冲着抢下第1分而去的。因为狼队他3个英雄拿的都是这个赛季自己选手玩的最多的英雄。狼队这个可以说是他们的绝活体系了。白起、小乔、盾山、吃叉。你除开个娜可露露是他们用的比较少的以外，另外4个全都是可以拆开来打的，当他们的吃分点去打的。但今天在第一局就选择全部合并，打出来这第一把。而微博的话呢，今天第一局的阵容其实前中期的对抗强度选的会更加的高一些，就看一下他们今天在局内整体的发挥能不能够打出更高的一个对抗感来。因为也说到了，今天这一场对于这2个队伍来说，真的是至关重要的一个积分。今天如果说谁没有能够咬下来的话，就会面临0-2的第3轮开局啊，这对于争夺胜者组来说是相当不利的，谁都很想要这一场的胜利。北京微博的主场。进入比赛，蓝色方重庆狼队，红色方北京微博。我是解说一血，我是解说黄超。全军出击！前期的常规节奏就是围绕着沈梦溪去拿双边的资源，司空阵拿到了，然后另外一边太乙又是帮梦琪这边在提速。那下路这个赤甲狼队可以控，红隼上面应该也是狼队拿到的，下路公孙离是被吃叉和盾山2打1的。看微博能不能在上路拿到空间之灵，拿到空间之灵的话，那双方其实前期就是各拿个半图。有点想越公孙离，是的，一副策划进攻的样子啊。对，这波狼队就是放掉上路的空间之灵。这个上一场他们打微博的思路其实是一样的。但小麦现在非常谨慎，上次吃过亏了。哎，但是回
回去之后直接被背过来，滴滴血倒载拿到。我刚想说他非常谨慎，然后他还是想去吃塔下的兵，他舍不得那个兵，对主要是，然后他觉得沈梦溪过来了以后能够帮他一下。他想博弈一下，因为他是身后留了个散位，他想看看自己是不是身后放了个散位之后，狼队不会主动上去开，想再博弈这个心理，但是没博弈成功。这狼队这个动作做得很彻底，然后这边也是开到了一波对面的太乙真人，太乙真人交了一个闪现，哇，白起这波直接大赏，非常的果断。拿到家，但是自己这个位置应该也难走。小白拿到了一手击杀，这边的话碰到了暖阳，暖阳也被带走。2分钟的时间，4个人头爆发。司空震这时候赶来之后也是没办法继续留人了。但目前为止啊，这个第一局的进程和上一场他们那个第一局很像，这波又是直接又背到公孙2离，闪背回来小麦，连死2次啊2分半没到，连死2次。这经济都没有对手的盾山高了。哇，这样的开局对于狼队来说，就是按照他们上一场打微博的思路，同样在进行，而且起到了同样的效果。因为他们一开始是知道暖阳的一个刷野路线的，知道暖阳刷野路线之后，他们是主动放弃了再上路第一个空间之灵的博弈，防止暖阳刷上来直接抢上路空间之灵，而是主动策划了一波如何去下路越掉小麦，接着在中右的一波提前蹲草埋伏，看到太乙真人过来探草，很果断的去开，然后轻轻一个收尾，然后轻轻因为吃了2下塔伤之后，暖阳觉得这是个机会，想杀白起，但自己杀完白起之后也被盾山反流了。然后主要后面还爆到了公孙离，对，就相当于在中右一波盾山连续开了3波。是，然后再打微博的持续掉点。大招断一下公孙离传送，那这个下路线公孙离也吃不到了，吃不到了。这样公孙离的经济啊一落千丈，现在他对位落后了1000块钱，这好才难受啊！ 4分钟不到啊。这小麦开局4分钟不到，被这个信连续搞了3波，经济有点崩。而且公孙离如果说他的经济很崩的话，会使得微博他的一个中期的战斗力会削弱比较多。下路这波线倒是能吃的，看这个龙团上面的消耗，纳克鲁先扑一手，白起来了，司空震第一时间不在，微博要先把位置让出来。刚刚传下来，两边得拉扯一下了。是的，看第一轮消耗，这波直接爆到了准备动手，对面的一手梦奇。想找后排。是的，还在拉扯，但是白起是个全技能，正面直接朝了进去，走了龙使轻轻的白起拿到的。因为青青他的一个大招是冲着暖阳去的，控了一下梦奇。沈梦溪2-2踩到，直接打出了小乔的闪。轻轻的控制了对方打野，让己方打野更好去拼一个惩击。没错，前4分钟城上占比，这公孙离公孙离吃了35%的伤害主要是前期一直被针对。但这也是我们今天说，就是在整体发路的一个存活率上面是需要去注意的。2700的公孙离啊，有点穷了。这还没小乔的经济高。下路打得很凶，等那个露露过来，想要尝试一下。一了沈梦溪一个闪现。是的。这几波对抗打完以后，其实有一个坐收渔翁之利的人，就是婉婉的那个露露。因为它本身整体的一个过野节奏就会比梦奇相对来说更快一些，然后加上这段时间他一直在不断的吃线发育，3900的一个经济。他跟道仔2个人，这双 C 经济全场第一，比较高。他俩本身就是在场均10分钟都可以领先对位500块钱的选手。是的。这波梦奇的质量不是很高，质量没有续起来。这个中路的视野是不好抢的。白起也来正面了。这样微博就是一个后线清掉。这段时间对微博来说是整理节奏的一段时间。青青这波想塔前断线，因为看到你双边合体了。盾山是看到太乙真人往下走了，
那个视野。然后司空震的传送传到下路，跟公孙离2个人都露头了。你双边合体之后，轻轻直接跑人家高地门口断个线。对，主要他跑到了高地门口把这个线截了。对，那这样他的一个提前量非常高，这波可以策划一波红区进攻。对，哪怕这个红打不下来，上路也可以去让兵线耗一下塔。现在尝试一下，就是拖时间，拖时间，让队友在中路能够清线，然后转一手下路，下塔就能够拔掉。看到这一局预测上面25人看好了，重庆狼队3人看好了北京微博。这波子墨应该也是要断线了，因为狼队他在清完中线之后，整体是往下路走的，白起也直接传到中路去了，所以上路没人，司空震断个线，梦琪再给他做一手视野。现在司空震是相对于对面来说，他经济唯一保持的比较均衡的一个点了。上路这个线送了过来，看一下微博的动作，不太好开。那白起直接反超，接小乔的吹拉回来，但这个梦琪是比较能扛的。司空震开了一个大招，直接回头反打一下。这个装备现在还是没法打梦琪的，打梦琪的话，那可露露要补个碎星锤出来。是的。他得要双穿，你看婉婉这个装备，他就是准备直接在暗影战斧之后来个碎星锤，到时候他们应该会想着直接开梦琪，然后去激活他。不过这段时间也是得益于他们整体的转线以及梦琪的质量，微博是把节奏稳下来了，把公孙离的经济给带起来了。是的。沈梦溪独享经济，小乔有帽子了，他们的伤害量会提升一个档次。再拿个暴君，这样的伤害有一步提升。这直接想要去秒梦琪啊，背回来直接一套打上去，吃复活大招往后走，但这边的话太乙的位置也稍微有一些难受。盾山直接和吃叉做了一波合体，拉扯一波。这个时候的伤害只够打1条命。但整体狼队的开团思路还是比较明确的，基本上他们在面前能够开到谁，先急轰哪个。对的。现在暖阳还是能顶得住的，是的。但等到婉婉把碎星锤掏出来之后，甚至说后面子焕如果再来个法传棒的话，就难顶了。这波9星真人没复活的被逮到了。战视野的过程当中，现在娜可露露是见谁就能先打套的。对，碎星锤有了，而且主要是对面的留人能力也没有那么强，所以娜可露露她是比较好去撤场的。微博他第一波想的肯定是如何去打一个后手。后手的话就是看狼队一套技能交完之后，司空震和公孙离再进场。现在全场的最高经济就是婉婉的娜可露露，7300块钱。这个暗影暴君团战9星没闪现，没闪现的话，战士也很容易被开。这波只能躲在一个梦琪的后面。然后梦琪先去踩视野，盾山尝试了一下没背到，那这样要被沈梦溪打破状态。那他以虚炸，开不起来，快速结束。哎，白起想控一下梦琪没控到，要拉扯一下，等波技能真空。这边公孙离还在拿红的过程当中，正好给了微博时间，但是娜可露露这个位置婉婉绕过去了，看正面想等一下白起的大招再尝试一次。那白起大招还有个10来秒。而且吃叉也是绕在了一个可攻可守的位置。哇，这波吃叉的位置绝好啊！他们是有想法想打包夹团的。白起的大招马上就好，马上就好了，就在等。微博这边不管了，先动龙，因为他们龙分室已经站住了。白起这波直接大闪开回来，拉起来，吃叉进场，锋芒毕露，而且对山把人给举起来了以后，一波围剿，微博4个人全倒，梦琪吃了个复活，站起来再被收一次，直接打了对面一手团灭。刀仔3连决胜，婉婉2连击破2个核心点，各自拿到了不错的击杀进账。下路想在兵线进来前顶着，先拆一波，后面还有一波没有吃到减速带，可以尝试打一波。这波思路太清楚了，他们甚至是使出了一手空城计。
下路兵线在路上，最快复活就是刚刚复活的公孙离，他一个人能守吗？还没有出来，兵线就已经进去，可以选择点水晶了。让我们恭喜重庆狼队！这样的战术思路对于大家来说应该是非常新颖的一种解题思路。这波就是狼队他们因为白起第一波没控到，所以一直在等白起的大招好，然后在白起大招好之前，叱咤提前找到了一个夹位，然后一波左右夹击，轻轻正好开到了公孙离，开得非常好。